各位学员，大家好。从这节课开始，我们给大家讲一讲在渗透测试的过程当中信息收集这个专题。这个专题我们分成七节课来讲。第一节课给大家介绍信息收集的相关概念、作用以及收集目标。第二节课给大家介绍 Google Hacking 的相关知识，演示搜索语法的使用方法。第三节课介绍通过目标网站收集分析信息，以及如何利用站长工具收集信息。第四节课介绍针对目标系统使用的一些平台软件，进行有针对性的漏洞搜索方法。第五节课介绍使用 nmap、AWS 等数个扫描工具进行信息收集。第六节课介绍在 Kali Linux 下使用多种工具进行信息收集。最后一节课给大家介绍伪造身份在社交网站中挖掘套取有用的信息。这个专题的课程适用的学习对象为信息安全技术的初学者。那么在这里给大家建议几点学习方法。首先，第一，开拓自己的思路。收集信息没有固定的套路，这个过程我们一切以收集到有价值的信息为最终的目的。第二，在这个过程进行之前，我们首先要明确收集哪些信息，有针对的进行一些数据的挖掘。第三，不断的总结经验，形成自己对收集方法的深刻理解。最后，某些情况下，社会工程学的收集方法往往更直接有效。在进行一次成功的渗透测试之前，我们必须获取足够多的目标信息，详细分析这些信息。只有对目标的各类情况具备了一个充分的了解，才能够部署下一步的渗透测试工作，有效的进行后续的渗透。在这里啊，我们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个完整的渗透测试过程，大概包含哪些内容。我们打开一个名为 PTES 渗透测试执行标准的这样的一个流程图。那么这个流程图其实比较完全的、完备的反映了一个渗透测试所具备的所有的过程。那么首先第一点，你在这里放大一下。第一步就是一个前期交互的阶段。简单的总结一下，也就是说，我们要与渗透测试的目标客户进行一个沟通，确定哪些环节或者说范围是可以测试的，哪些不可以测试，我们能够使用的一些测试方法、一些渗透的方式等等。那么第二个大的部分就是一个情报搜集，也就是我们这个专题的课程所要给大家讲解的信息收集这样的一个过程。我们具体介绍一下。首先，我们要选择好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测试的目标，然后通过开放的一些渠道进行一个信息的收集，比如目标的系统在哪里，它所具备的关系网，目标这样的一个企业，它是做什么样的业务的，有哪些竞争对手，具备哪些产品，甚至说它的招聘信息、它的关键的一些企业的日期等等，它的组织架构、财务状况，甚至说目标企业的雇员、它的员工、个人的一些社会关系网、互联网的一些足迹，是否一些使用一些博客或者说朋友圈这样的一些内容。那么还通过社会工程学进行一些人力资源的一些信息的收集。下一步就是一些踩点，我们可以被动的去探测一些相关的信息，建立一个目标的列表。比如，我们需要知道目标使用的一些软件或者说平台的一些版本信息，它的一些补丁的级别，它是否使用了一些安全措施比较脆弱的外部应用。下一步，我们就要通过一定的技术手段，或者说我们使用我们一些软件工具进行一些端口扫描，它的一些服务的扫描，收集一些 DNS 的相关的信息，它的站点具备某些子域名等等这样的一些信息。那么最后识别一下防御机制，也就是说它目标这个系统啊具备了哪些安全措施，比如使用了一些什么样的防火墙，是硬件的还是软件的，是什么品牌、哪些型号等等，它是否使用了一些白名单这种机制，有哪些信息泄露的防护系统。识别一些应用层的防御等等，我们在这里简单的说一下。接下来就是威胁建模，简单就是说，我们根据自己收集到的一些信息，建立这样的一个模型，对目标做一个相对来说比较体制化的模型的一个认知。下一步才是我们对目标需要进行的漏洞分析，也就是说，通过我们掌握的一些信息，分析一下目标可能具备哪些漏洞。不管是技术方面的，还是其他方面的一些漏洞，在这里我们对后续的这个不再进行一些精确的
描述。那么第五步才是一个真正的渗透攻击的这样的一个过程。第六步，后渗透攻击，比如我们使用一些权限维持啊，这样的一些技术手段。最后，非常重要的，我们需要给我们渗透测试的这样的一个客户出具一份完备的渗透测试的报告，详细阐述这样的一些测试过程中发现的一些问题，详尽的把这些问题提交给我们的测试的客户。好的，简单了解了这样的一个渗透测试的大概的一个过程，我们就要说一说常见的我们在信息收集这样一个过程当中收集的目标有哪些。当然，这个前提就是说我们的测试合同不予以限制。那么，首先第一点，组织架构包括详细的组织结构图、部门架构图、团队组织的一个结构图。我们首先要对我们的目标具备哪些职能部门，是怎么样的一个行政结构，具备一个清楚的认识。那么第二点，组织的基础设施信息包括 IP 地址空间和网络拓扑。在对一个目标进行有效的渗透之前，我们需要知道目标使用的这样的一个网络架构，它的一些 IP 的地址，它是怎么样一种网络结构等等。第三，使用的一个技术包括硬件平台和软件的配置状态，我们需要收集到相关的信息，在后续的漏洞分析当中去观察它是否具备一些配置不当的，或者说它使用了一些安全措施比较低的这样的一些应用软件等等。第四点，员工的电子邮箱地址、手机号码，这些信息在后续的渗透测试过程中拆解密码，或者说是一些进行钓鱼攻击这个过程当中是非常有效的。第五，组织的合作伙伴，收集到相关的信息之后，很有可能利用这样的一个合作伙伴关系对目标进行一个钓鱼攻击。最后，组织设施的物理位置，如果一个目标企业在内网过程当中开放了一些 WiFi， 那么我们在确定了一个物理的一个位置之后，就很有可能利用它的无线网络进行一定的渗透测试。那么通过前面对渗透测试这样一个完整的一个过程的简单介绍，我们在这里可以总结一下信息收集的作用。首先，第一点，减小了一个渗透测试的范围，加强了渗透的针对性。对于无关紧要的或者说是没有必要的一个渗透目标，我们就不必要去花费这样的一个时间去做这样的一个渗透过程。第二，使得渗透过程简洁高效，避免做一些无关的测试。最后，提高一个渗透的效率，拓展渗透思路和方法。比如我们本来有一个渗透测试的一个思路，或者说这样的一个方法，制定了一个计划。那么我们如果进行一个有效的信息收集，收集到了一些我们本来或者说是之前没有预计到的相关的一些信息可以利用的，那么我们就拓展了更多的这样的一个渗透的一个路径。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些相关的概念之后，给大家留一些课后的作业。首先，关注一下 freebuff.com 或者说乌云安全平台等等这样的一些有关网络安全的网站，希望大家能够在课余的时间多关注上面所发布的一些相关的信息。第二，深入的学习一下我们刚才展示的 PTES 这样的一个思维导图，比较详细或者说完备的了解一些这样渗透测试的这样一个完整的过程。好的，我们第一节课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